原来你用咱这包好足厉害呢、欸！我甲你讲哦，江心蕾，我照那背嘞，迄拢我衫嘞，你给我等到安尼先。啊，无啦，去啊，哪紧啦？我再帮你洗啦。拄只个咧等粪扫，走起好啊，卖臭伊啊！有啥物啦？方才我无性命，可是两位相救，多谢两位相救，若无国王早就无性命咯。我来上香，你哪会知影嘞？你穿高大褂啊，当然你是高人君啊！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，太巧了！现在你唔知影我真是兴奋，真请爬起啊！多谢万岁！你真不哩食有罪，多咯！方才到底是啥物人救我性命？阮两个人拢救阮。哦，你两个相救？是啊，安尼好，我知影。既是你两个相救者，人讲救下寡人，多多功劳，我哩良心大喜，奉你为做本母相救援。这本母相救援，奇怪，总书因何唉声叹气，不肯接旨呢？皇兄，村民若无细只，恐怕你袂当来了解。论起呢，我的阿娘死了一场苦惨，乃是呢有托天的欢笑。我也是嘞，就叫户口离去。我想讲，如果来当在朝为官，官牌愈大愈好，才有法度嘞，来为爹娘来报出冤仇哇！哦，拜托你的娘亲报仇，安尼我也知影咯，再次向前受封。封你为做三姓暗君，七姓大金鳞，代天查询，再赐你双方宝剑一套，亲赠你玉座。不用意，我个弟弟啊！阿兄，你叫我也有功劳，你做人是非常的仁慈呢。不贵啊，是一个的至尊。你敢知影，伊是一个幼孝囝。你竟然封伊三圣阿君，了你江山一定会千金万万年。哦，这么老讲话，不知你甲伊什么关系啊？伊叫做文仙，我是兄妹啦。是。我来乡话，既是你救下寡人有功劳，那安尼寡人良心大喜，收你为做我的天主姨妹，封你为做君主啊！主主，多谢皇兄。不过你先讲，我甲花镜敌人当当优秀啊！这是当年刘公公甲花镜，皇兄对我来对咯，起来。